嗨，大家好，我是潮流保险谢。我自己的主业是富士达保险经纪人，桃竹八区部的负责人，业务协理。因为这几天的疫情持续升温，甚至到大爆发，一月份投保台湾产物的客户一直在追问我说投保的近况，所以我今天跟大家一起报告一下，就是保单目前的近况。先大概跟大家解说一下我们保单的投保流程。我们保险经纪人跟客户签约后，把腰保书填写完成，再给助理 key 资料后，会送件到台湾产物的核保部门。后续的工作就是由台湾产物他们去完成。相信这次有很多保险公司的业务寻找我们保险经纪人帮他们送台湾产物的保单。你们这个地方会不太懂为什么？因为我们不是保险公司，我们保金是帮忙销售保险公司的保单，核保还是由各保险公司的核保部门去处理的。那我们追进度只会去对到我们的窗口，或是打给保险公司他们的核保部门去跟他们确认状况，所以在时差方面都会比较久一点。那这次台湾产物的防疫保单大概是卖了350万件左右，这个件数大概是一次销他们一年半左右的卖出去的保单，再加上产险公司的核保部门人力本来就是非常的少，所以会导致我们一月底送件到现在已经五月中了，可能连20%的保单核保都没有通过。我自己办公室销售将近2000多件防疫保单，那目前的话我这边是一件都没有核出来，包括我自己是第一件送的。但是在理赔方面的话，假设真的有被隔离的话，是可以先把保单请台湾产物抽出来，需先做核保跟理赔的动作。所以已经确定有汇款的客户，你们就不用太担心，而且保单的理赔2年内都可以提出申请，真的不用太担心理赔方面的问题。有被隔离的基本上一定可以理赔到，请大家不用过于操心这个问题。那最后还是请大家没事还是多在家里，出门记得戴口罩，希望大家可以平安的度过这一次的疫情，胜过我们去拿到这个10万块理赔重要多了。那今天就聊到这边，有什么问题可以在底下留言，或是在我的 FB 或是 IG 去私讯我，去询问相关的问题。那我是潮流保险谢宇，喜欢我频道，一定要帮我按赞、订阅、加分享，记得开启小铃铛。那这几天我再去追踪一下疫情的情况，再跟大家报告在保险方面有什么可以协助到各位的。大家都为这一次疫情去尽一份力量，让大家可以安全的度过这一次疫情。那先这样，拜拜。